深夜高峰，卡步瞬移，民军过路，意外遭红龙掩而来，欲收吞龙。余生时间，我就陪你算一阵。毕生志业，挥以秀笔，满腹雄心，再无着落，失去自我的轮结主，心念未存，是对感情人的智分。九镇中士，行建公路，腹中忌口，凝聚毁灭之势，发育雷霆斑驳。哎呀，何必呢？哦，幻力瞬间飞出，顿时强压玉井。有心事，咱可以好好睡觉吧。来，玉皇让我再赐你一回清醒。介意自己新的模样吗？比你原本更可爱是吧？但不用伊，迄只玉秀，难道是？现在你可弄清楚，游戏主宰与温物的差别了吗？急营惯性，彼此面对这般绝望的无力难堪，难道自己？在命运掌中，仅不过只是一项玩物。我有地路。哦，我已明白我的不出量力，今后不论命运如何幻化，我本经不必强行遵行，只求为我解脱消化。我求你，我求你！你虽在天地后，有什么物件比这只有被吸引的狗更不了你？